5% 左右的年度增长的预期目标。我想呢，可以从几个方面呢来认识和把握。第一呢，我们知道中国仍然是一个发展中国家，发展是第一要务。我们要实现党的20大确立的目标任务，就需要呢在提高发展质量和效益的基础上啊，还要长期保持合理的经济增长。另外呢，我们要统筹好扩大就业，改善民生，防范和化解各个领域的风险，也需要呢经济有一定的增长速度。第二呢，我认为呢5%左右的预期增长目标啊，是符合当前呢经济运行的走势，也符合呢经济发展规律，有利于引导各方啊更加注重提高呢发展的质量和效益，加快的构建新发展格局，推动呢高质量发展。第三呢，我国各个地方啊发展的信心和劲头是很足的。31个省区市都在会上确定了各地自己的预期增长目标。我们呢也做了一个统计和分析。31个省区市呢有27个定的目标是超过全国的。这其中呢有23个是定在了5.5%或以上。Thank you.